想想水哪会甲臭人妖做伙啊？真希望哦，大兄甲大嫂会当平安倒来阮身躯边。你俩也袂确定是啥下手真正，咱也摕过金条包啊。应该门关起来，一定是伫咧讨论什么重要的代志。丽萍当着乌贼，命家被迫害啊！我想着就切心。什么丽萍当着乌贼？敢讲乌贼不是江道生的，是朱姓的？这话拢袂使让丽萍听到，要若无后果，更加严重。今嘛伫金玉边啊，这个人，才是我识识的家风。所以你是啥？有咩老实讲啊无？你落落山脚边的金玉，是你一世人上爱的人呢？这位是江华林委托书，麻烦你签这名。我吴集集团30%的股份，15%给邵怀，15%给张志。若是搁甲江开阳15%的股份嘛偷倒转来，阮就会当甲吴集集团了掉，袂予人抢去。所以来，我会专心对付林子谦，早一日完成把交代的任务。我拢甲你解释啊，拢是江若星造成的。要是你后壁闭鬼闭怪，甲我的弟弟洗掉，我咱爸囝两个人哪会分开我也没到这，我来干什么呀？今天我若是无安尼，我就无资格做你的爸爸了。